赞美主，弟兄姐妹平安，欢迎来到这个线上聚会。我今天要来继续，就是这个系列跟随耶稣的最后一步。所以呢，今天就是会讲到，就是我们要行耶稣所行的事。让我们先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主啊，愿你亲自的来对我们说话。主圣灵，让神的话语在我们的心里面好土工作，让这个种子能够发芽到30倍、60倍、100倍的果子。哈利路亚，荣耀归给父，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阿们，哈利路亚。我们就是今天是讲到行耶稣所行的事，我们一起来看马太福音4章18节。这一节是一些回顾啦，就是之前几个星期都有阅读到的一些经文。耶稣在加利利海边行走，看见兄弟二人，就是那称呼彼得的西门和兄弟安德烈，在海里撒网，他们本是打鱼的。然后19节，耶稣对他们说，来跟从我，我要叫你们得人如得鱼。他们就立刻舍了网，跟从了他。哇哦，他们就立刻舍了网，跟从了他。现在是20节，现在是20节呀。所以他们就立刻舍了网，跟从了他。再看21节，从那里往前走，又看见兄弟二人，就是西比泰的儿子雅各和他兄弟约翰同他的父亲西比泰在船上捕网，耶稣就招呼他们，他们立刻舍了网，别了父亲，跟从了耶稣。所以这一个对比跟上一个对比，就是彼得跟安德烈，他们就是打鱼做工，耶稣呼召他们，他们就舍了网，跟随了耶稣。所以这里就会看到雅各跟约翰，他们是舍了船，还别了父亲，跟从了耶稣。再看23节，耶稣走遍加利利，在各会堂里教训人，传天国的福音，医治百姓各样的病症，他的名声就传遍了叙利亚，那里的人把一切害病的，就是害各种疾病、各种疼痛和被鬼附的、癫痫的、瘫痪的，都带来了，耶稣就治好了他们。当下有许多人从加利利、底加波利、耶路撒冷、犹太、约旦河外来跟着他，那个就是他们很多人要跟着耶稣。再看下一个 slide， 马太福音9章9节，耶稣从那里往前走，哎，又再看见一个门徒，看见一个人名叫马太坐在税关上，就对他说，你跟从我来，他就起来跟从了耶稣。再来看10节，耶稣在屋里坐席的时候，有好些税使和罪人来与耶稣和他的门徒一同坐席。在这里我们注意，就是耶稣不是一个人和罪人还有税使就是一同坐席的，他是和谁一起坐席？他是和门徒一起，和罪人一同坐席。所以法利赛人看见了，他就对耶稣的门徒说，他不对耶稣说，他对耶稣的门徒下手，他讲，你们的先生为什么和税使还有罪人一同吃饭？诶，这个时候不是耶稣的门徒回答哦，是耶稣听见，他就直接讲，康健的人用不着医生，有病的人才用得着。所以你跟耶稣，你不需要害怕别人来问你问题，因为耶稣会帮你回答。那个时候他们应该都是刚刚起初，可能他们起初刚刚跟随耶稣吧，所以耶稣就说，康健的人用不着医生，有病的人才用得着。然后13节这里就说到，
经上说，我喜爱怜悯，不喜爱祭祀。这句话的意思，你们且去揣摩。我来本不是招义人，乃是招罪人。耶稣常常会叫我们自己反思神的旨意，他叫我们自己揣摩，他叫法利赛人自己揣摩。所以我们都可以常常去思想神，你的旨意是什么。我们全部都是罪人，被耶稣招的都是罪人，但是在耶稣的眼里，自以为是是义人的耶稣不喜爱。再来看下一节，对，九章三十五节，耶稣走遍各城各乡，在会堂里教训人，宣讲天国的福音，又医治各样的病症。他看见许多的人，就怜悯他们。耶稣怜悯他人，然后他因为他们困苦流离，如同羊没有牧人一般，于是就对门徒说，要收的庄稼多，做工的人少，所以你们当求庄稼的主打发工人出去收他们的庄稼。耶稣他告诉门徒，在神的国度里面的拯救灵魂的工作真的是太多了，所以在神的国度里面的工作真的很需要工人。我们再看下一个 slide， 第十章第一节，耶稣叫了十二个门徒来，给他们权柄，能赶逐污鬼，并医治各样的病症。耶稣这个时候就给了门徒权柄，他给了门徒的权柄呢，就是跟耶稣是一样的，因为耶稣也是做医治，也是做赶鬼，所以他一样给了门徒，就是这些权柄。第五节，耶稣差这十二个人去，吩咐他们说：外邦人的路你们不要走，撒玛利亚人的城你们不要进。这个有一些意思，但是我就念过。OK， 宁可往以色列家迷失的羊那里去。所以耶稣的目标是在迷失的羊，耶稣的目标是在迷失的羊。然后耶稣告诉门徒，你随走随传，你就要讲天国近了。所以医治病人，叫死人复活，叫长大麻风的洁净，把鬼赶出去。耶稣说什么？你们白白的得来了，你们也要白白的舍出去。因为这一些门徒他们都是有，就是有上好的福分，他们也是跟了耶稣，所以耶稣就跟他们说，这些福分是你们白白得来的，然后你们也要白白的给我舍出去。 Amen Amen。 再来我们看下一个 slide， 这一个就是在耶稣复活之后了，他在升天之前，他再一次的告诉门徒，那个时候门徒只剩十一个，所以十一个门徒往加利利去，到了耶稣约定的山上，他们见了耶稣就拜他，然后还有人疑惑。即便耶稣被钉十字架，就是复活了，还是有人疑惑，而且还是跟随耶稣的门徒。那又如何？我们继续看，耶稣进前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 Amen。 这些经文只是要让我们知道，就是耶稣他呼召的一个模式是怎样的。其实耶稣一开始起初，他在世人眼里他就很像一个拉比这样子，就是来做教导，但是其实他的身份是超过一个老师，超过一个拉比的，他是弥赛亚救主，他是来把神的国带下来的。所以耶稣他就在开始服侍的时候，
连耶稣自己在初初要服事的时候，他就呼召了门徒，哎，所以是不是耶稣已经服事了三年，然后很多人认识他了，他才讲你可以做我门徒，你可以做我门徒，或者谁可以做我门徒？耶稣没有知名度，他就已经开始一直慢慢的呼召的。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这些东西呢，就是要说那一些我们这些跟随耶稣的人，我们这些跟随耶稣的，就是信徒，我们就是效仿耶稣的一个例子。然后耶稣怎样做，我们就怎样行 ，Amen。然后再来的话，就是他们就是随着时间，就是随着时间的一个改变，就是随着圣灵的工作，然后他们都慢慢的改变。所以耶稣就差他们，给他们权柄，让他们去赶鬼，让他们去做医治。所以在这里我们要很清楚，当耶稣他叫你，他呼召你，他叫你去的时候，其实也是代表，就是他给你呼召的时候，他让你知道你的呼召的时候，他已经在告诉你，他已经预备了你，即便你觉得你自己还没有预备好。因为在那些门徒跟随他们的时候，也是还没有真的预备好的。但是预备的过程是在哪里？预备的过程就是在他们跟随耶稣，跟耶稣一起行的时候，那个过程之中被装备起来的。所以当耶稣说你去，就代表你已经需要你已经有了你所需要的一切。在这里呢，就好像是这里呢，就好像是我们就是跟随耶稣，然后去行耶稣要我们行的事情，然后我们就是好像直接的下场实习这样子，我们就直接学，然后我们明白，但是会有一段日子我们成长，我们成熟。所以学徒有四个阶段，学徒有四个阶段。第一个阶段，耶稣在做的时候，耶稣在行的时候，我们就是看。第二个阶段，耶稣在做的时候，在行的时候，我们就会协助，我们就会帮助耶稣，就是我们侍奉。第三个阶段，就是我们在行，我们在做的时候，耶稣他会帮助我们，那个时候已经慢慢成长成熟了。第四个阶段，我们在行，我们在做的时候，耶稣与我们同在。这个就像圣经他所说的一样，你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然后他说什么我就与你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就是这个意思。这些就是四个阶段。如果你说你想要成为一个医生，你不可能只是为你读医生，你不可能只是为了哦，你看一部电视剧，然后他是做医疗的，然后你不可能只是读好这个医生，你就讲哇，我觉得那个演戏演错了嘞，这个东西不是这样子医的，我觉得这个刀不是这样子开的，应该不可能吧？大家花了这么久的时间，就是努力了，当然就是做医生就是为了行医，所以我们信了耶稣，我们生命得着救恩，我们当然也是会希望别人得着这个救恩。阿门。在这里呢，就是说到，如果你奢望就是跟随耶稣是很快的一个步骤，很快的一个蜕变，我想告诉弟兄姐妹，其实没有这么没有就是他不是讲他不是好像这个星期这几个星期我们有讲到，他不是说哦，就是你睡一觉起来，哎，你就哎突然间好像变得好像耶稣这样子了，他是不会这样的。就算是圣灵浇灌你，圣灵对你说话都好，你还是会经过一些时间、一些时段、一些装备，然后你才会更像耶稣。然后那个过程之中，你就是需要行耶稣所行的事情。那么可能就会想，哎，耶稣所行的事情，他是神耶，我又不是神，我是人耶。但是我们要更清楚一点，耶稣是降世为人，他是从神转为人，他有我们一样的身体，他是跟我们一样有感受的一个人，所以他可以感受我们任何的感受。然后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其他的那一些在圣经里面的其他的那一些就是
其他的那一些就是门徒都好，好像摩西啊，旧约的摩西分开红海，或者是耶稣在水上行走，或者是以利亚他祷告不下雨就不下雨，还有耶稣喂饱五千人，以利沙帮助穷寡妇，所以这一些事情是在告诉我们，就是我们也是跟他们一样的，我们也是一样可以这样子的，阿们。然后这一些行为，我们需要圣灵的帮助。耶稣他来到世上，他所行的神迹，他也是被圣灵赋予能力，所以我们也是一样。这是我们对圣灵要有一些了解。耶稣是靠这圣灵的一些能力来行这些事情。所以呢，作为我们作为教会，作为信徒，我们就是跟随耶稣的一个团体，就是跟随耶稣的一个教会。然后我们会寻求，会祷告，我们会祷告圣灵，我们会祷告圣灵在我们的环境当中工作，就好像圣经里面早期的教会《使徒行传》那样子。可能你还会觉得，我觉得我还是想要再努力一下，我觉得我还不会很够，我觉得好像还不够格。可是我们就要去想，其实最主要的还是圣灵的动工，所以我们不需要去想太多我们自己能不能做，而是我们要知道呼召了我们就去做，即便我们没有十稳九拿的一个，就是我没有讲错，随便，就是我们不确定我们能不能做到，但是我们都可以跟着去做。因为为什么耶稣说当我们去行耶稣所行的事情，他就与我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这个就是一个应许。当我们在做的时候，圣灵也会在我们身上工作，他会帮助我们做那件事情，阿们。所以我们需要知道，在我们生命的这个季节当中，我们要知道我们是处在哪一个季节，我们的生命是处在哪一个阶段，我们知道神的呼召是什么吗？我们知道吗？耶稣他就是他也有就是他是到了30岁这样子，他才开始就是服侍的，所以他安静了，就是默默无闻3个10年，然后过后的3年就非常的浓缩，在完全做天国的事情。耶稣他非常的了解自己的阶段到哪里。然而在那个三年里面呢，他非常忙的那个里面呢，他也会有安静，他也会去祷告，他也会参加聚会，他也会和门徒在一起。所以你知道你现在在什么季节吗？每一个人都不同，可能有一些人他是需要神的推动，他可能会需要神的推动，然后告诉他，然后他要停止再慢下来，或者是有一些人他们反而是需要神的医治，他需要慢下来。所以你是哪一种？你是要慢下来还是你要动起来？另外，不管我们是慢下来还是动起来，我们永远都不会毕业的。而且当我们坚持扎根在神的国里面的时候呢，我们就不会忘记，我们会想要成长，跟我们会想要成熟。然后你就会开始无可避免的，你就会越来越行耶稣所行的事情。阿们。所以你最简单的需要先分辨，我这个时候是要先动起来，还是我这个时候要慢下来呢？我们都要去思想我们的生命在哪一个季节。他没有一个方程式啊，他没有说你做了第一、第二、第三的步骤，或者是我给你定10年，你一定会像耶稣，没有这样的东西。你只要知道耶稣在你的生命这个阶段，他怎样呼召你，然后你只需要说，好，耶稣，我跟随你。就好像那些门徒一样，耶稣呼召了他们，他们即便是捕鱼的，他也告诉耶稣，耶稣，好，我跟从你。
所以现在我们进入了比较重要的一个阶段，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而且会错过这样的一些真理，但是我们不要错过，因为我们要去了解。对于耶稣他讲的来跟从我，然后门徒的回应，我跟随你的中间，我们要来去看这个，就是呼召和回应的之间。呼召和回应的之间，我们会遇到什么事情？这是很真实的，这也是耶稣所说的成长和成熟。刚才所说成长和成熟，还不会在一夜之间，还会随着时间的一个变化。不是代表你有了能力，你有了知识，你有了一切，你很适合的一个环境，然后你才会觉得我已经可以做耶稣的门徒了，我已经适合去做耶稣所行的事了。不是这样的，因为真正的呼召跟回应中间是有让你不舒服的事情的。如果你都一直以来你在等舒服的时候你才服侍耶稣的话，那么都不会有那个时候。这个是真实的。所以今天我要表达的就是侍奉和学习是同步进行的，而委身和领受也是同步进行的，而行动还有等待同样是同步进行的。阿们。你跟随了耶稣，你回应了耶稣的呼召，你跟随他，然而在跟随的过程当中，你也必须等待成长和成熟。然后在你跟随的当中的时候，在你行动的时候，你也必须要去行耶稣所行的事情，而不是我跟罢了，然后我就跟而已。不是这样子，就是我们行动和等待是同步进行的，逐渐进行的。阿们。我现在想要讲一个例子，好像我们不是在还没有疫情之前，我们都很喜欢讲说走就走的旅行，就是很常流行啊，因为现在是快步伐的一个世界，然后就会讲说走就走的旅行，机票很便宜，走，我们下个星期去哪里，去北京，去台湾，就是可以这样，只要有钱。但是为什么跟随耶稣不是说走就走呢？为什么跟随耶稣好像很难这样子，我们没有办法哇放下然后我们就跟耶稣去旅行了，为什么这么难？它的中间到底差了什么？一起来看一段经文，路加福音9:57，他们走路的时候有一人对耶稣说，你无论往哪里去我要跟从你。耶稣说什么？狐狸有洞，天空的飞鸟有窝，只是人子没有枕头的地方。耶稣够直接吗？够。然后又对一个人说，耶稣还是呼召啊，他即便讲了那一句真实的话，他还是继续呼召，哎，来跟从我。然后又有一个人就讲，主啊，容我先去埋葬我的父亲。然后耶稣说什么？下一个 slide， 耶稣就说，任凭，可以。然后耶稣就说，任凭死人埋葬他们的死人，你只管去传扬神的道。然后又有一个人来对耶稣讲，主啊，我要跟从你，但是容我先去辞别我家里的人。耶稣对他说，手扶这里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你们可能会读好这一段哦，你们就会觉得你一辈子可能真的很难再跟耶稣有说走就走的旅行了，因为你就是会觉得哇，耶稣好像一个冷水泼过来，另外一个冷水又泼过来这样子，然后还三次。但是其实在这里我要表达的就是我们看回路加福音9:58-59，
应该是上两个罢了。对，就是啊，对，有了，拍谁啊？没有看到。所以这个是，对。所以我们一看到，就是第一个难处，跟随耶稣的第一个难处：狐狸有洞，鸟有窝，人子没有枕头的地方。代表你跟随耶稣，不是说你跟随耶稣你是穷光蛋，不是这个意思。是跟随耶稣表示你不会总是感觉到舒服，你并不会总是感觉到风平浪静。这个就是你处在的环境当中，无论你现在是住大洋房，你是住小小间的屋子，你可能都还是会不怎么感觉到舒服，你不怎么感觉到风平浪静。这个就是跟随耶稣一个呼召和回应的一个我们会面对到的困难。第二个，容我先回去埋葬我的父亲。然后在这里不是说耶稣不孝顺，不是，耶稣在钉十字架的时候，他告诉他的，没有错的话应该是弟弟，他叫他照顾他的母亲。所以耶稣不是一个不孝顺的一个孩子。在这里埋葬父亲只是要表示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这是一件你不得不处理的事情。就是在你跟随耶稣的这个道路当中，你一定会遇到你不得不处理的事情。又或者是另外一方面来讲，我们会不会老是以重要的事情来为借口，来告诉耶稣，耶稣我有重要的事情，是这样子吗？所以第三，容我辞别家里的人，爱你的人和你家里的人。下两个 slide。容我辞别就是家里的人，这里的意思是表示爱你的人和你爱的人，他们会成为你跟随耶稣之间的一些拦阻。这个是很真实，每一个门徒都会遇到的一些问题，在我们回应神的呼召的时候。但是耶稣怎么回答，他都只是回答，最后都以五个字来讲，你跟从我吧。这是为什么？为什么耶稣不解释？为什么耶稣都只五个字来结论，你跟从我吧？那耶稣知道是要表示，你无论什么原因都好，我都只想告诉你，这些东西都没有办法跟天国的事情相比。所以你无论什么事情都好，你跟随我吧。这个才是耶稣的意思。所以耶稣他是来告诉我们，孩子啊，你面对的这些东西我都知道。我们要以神的爱的角度来看这些经文，我们就会知道耶稣他是体会我们的心情，而不是为难我们。耶稣他很知道我们有重要的事情，他知道我们有家人，然后他知道我们会担心环境不舒服，他都很知道。但是耶稣最后他说什么？你跟从我吧，就是代表你走到哪里你就跟到哪里。阿们。所以这个是我们自己，就是当我们反思这些经文的时候，我们就会知道。然后我要解释62节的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这个是什么意思？因为之前巴勒斯坦他们的地区哈，就是他们种菜的地方是斜斜的嘛，对不对？所以呢他们就要去犁那个地，你懂吗？犁那个地。所以他这里的意思，耶稣只是要表示，你不可能你推那个车你这样犁那个地的时候，然后你头一直往后看啊，不可能啊。所以因为你往后看就代表你前面的方向就不准了。所以耶稣的意思是告诉我们，我们就忘记背后，向着标杆直跑。所以做门徒的我们呢，我们只是要专注前面很难走的路就好，
因为前面都够难了，你干嘛还去想后面？所以这个就是耶稣的一个意思，最主要就是我们的方向，我们的路，我们要走对。阿门，阿门。所以这个，所以耶稣是想要让你知道，哎，孩子，我真的很知道你爱我哦，我很知道你很想爱我，这些我都知道。但是耶稣就是说，你跟从我吧。阿门。所以不要再问耶稣，耶稣如果这样怎么办？耶稣如果那样怎么办？耶稣不是不知道，耶稣只是想要告诉你，还是那一句，你跟从我吧。有些时候我在祷告耶稣的时候，真的，我把所有的问题带出来给耶稣哦，过后，耶稣真的用这五个字来回答我。然后我就，哈？我就问耶稣，哈？这样这个事呢？不用解决啊。耶稣还是回答我，你跟从我吧。所以我过程中我才知道，原来他会帮助我，只是他叫我跟随他，就是这么简单。阿们，阿们。所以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跟从耶稣，让我们一起去行耶稣所行的事，因为只有在他那里才有答案，他是道路、真理和生命啊。阿们。再下一个，我们要结束了。在彼得前书二章十一节到十二节，亲爱的弟兄啊，你们是客旅，是寄居的，我劝你们要禁戒肉体的私欲，这私欲是与灵魂征战，你们在外邦人中应当品性端正，叫那些诽谤你们是作恶的看见你们的好行为，在监察的日子归荣耀给神。阿们。所以我们乃是在监察的日子当中一直不断的跟随神的。阿们。我们不要去低估我们把耶稣的生活的样式在我们自己的生活里面去行的时候，我们不要去低估那一个果效是怎样的，因为那个果效将是你看不见的。阿们。你可能可以开始跟你身边的人，当然现在 MCO 很难，但是一通电话你不会做不到，你想联络谁你就去联络。我们要去寻找失丧的人。下一节，路加福音十九章十节，人子来，人子就是耶稣，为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第一个最简单的就是我们像耶稣一样，他去找撒该吃饭，我们像耶稣一样去打给一些可能别人遗弃的人，我们像耶稣一样去找一些别人不要理的人，因为耶稣是在那一边的，所以我们要跟着耶稣去。阿们。我们来安静我们自己。在你的生命里面，你到哪一个阶段？你是还需要再拼命的奔跑吗？还是圣灵在告诉你，你需要慢下来，你需要来到我的面前？还是你觉得你因为一些事情你停顿有一点久了，耶稣就很简单的想要告诉你，哎，你就走出来吧，你就来跟从我吧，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其他的事情。你是哪一个？你是要走还是你是要等？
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无论在你心里面神对你说的话是什么，即便那个呼召特别的小，即便那个呼召你觉得不会很重要，但是你先停顿在那里，你先深深的感受主耶稣要你做的事情。我们不要用我们的眼光去看，让我们来每一天你可以来祷告神，因为你知道你的事物很多，所以你更需要这样子做。每一天你都要祷告神，神啊，你帮助我吧，慢下来，你帮助我，我要活在当下，我不是要活在未来，我活着不是为了未来，我活着也不是为了过去，我活着不是为了刚才的开会我犯了什么错误，我活着只是为了现在。帮助我看到你在做的事情，帮助我看见主耶稣你在哪里，主圣灵你带我去。我们来一起祷告，我为这大家祷告。哈利路亚，让我们来以一个豪土的心来继续的让圣灵在我们的心里工作，因为唯独圣灵才能带领我们做这一切的事情。我们要爱耶稣，我们要行耶稣的道路，我们要行耶稣所行的事情，我们要寻求圣灵。主圣灵啊，愿你来浇灌，主圣灵啊，愿你来让你的孩子想起父的话，想起主耶稣的话，想起主耶稣所教导的，想起主耶稣所嘱咐的。主啊，我们要祷告，主啊，主啊，我们要行你所行的，主啊，就算我们面对这困难，主啊，就算我们面对不舒服，主啊，就算我们的环境没有风平浪静，但是主啊，你与我们在同一个船上，主啊，就算我们手中有不得不处理的重要的事情，主啊，你依然带我们平安的渡过到对岸，主啊，即便我们爱的人他们对抗我们，主啊，即便爱我们的人他们没有办法了解我们，主啊，但是主啊，我都要来跟随你，主啊，让我们快快的献上我们自己，就好像主耶稣他呼召门徒一样，彼得啊，你过来，你来跟从我，他就说放下了一切，他舍了他的网，他舍了他的网，他跟随了耶稣，所以他才会看到五饼二鱼的神迹。主啊，庄稼已熟，主啊，我祷告主，你继续的浇灌你的百姓，主啊，让你的百姓就是做耶稣的门徒来为你收割。哈利路亚，感谢你，赞美你，主啊，求主继续的在每一个孩子的身上动工，不只是今晚，主啊，我宣告从现在的日子到未来，主啊，他们都要经历你，主啊，他们要经历你对他们的生命大大的说话，他们要经历你主圣灵在他们的生命动工，主啊，他们并不再一样，主啊，他们并不会再往后看，主啊，他们必定会向着主你的道路，你的国定睛在你的国身上，主啊，他们会看见你荣光的一面，主啊，他们知道只有你的荣光才是最亮的，主啊，主啊，你的光就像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一样，带领着他们走前面的道路，主啊，主，我感谢你，主，我赞美你，我将这一些孩子完完全全的交托在主的手中，愿主继续的浇灌他们，主啊，你的工不停止，主啊，因为跟随你的，主啊，因为跟随你的，主啊，你有神迹奇事跟随他们，主啊，因为跟随你的，他们来做那些教导乃是你所教导的，主啊，你就必与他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这乃是神你的应许给你的百姓，神你的应许给你的圣徒，主啊，
我将这些孩子完完全全的交托在主的手中，乃是奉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我们这样的祷告，阿们，阿们。现在我要为着那一些就是还没有认识主耶稣的，你很想要得到这份救恩，或者你觉得你远离了，你很想再回来，那么你就跟我一起祷告，就是这么的简单。耶稣呼召你，你说好，耶稣，我跟随你。我们一起祷告，我说一句，大家说一句，主耶稣，我感谢你，谢谢你爱我，你为我的罪被人钉十字架，你的宝血洗净了我的罪。主啊，谢谢你接纳我成为你的儿女，你带领我未来继续的跟随你，继续的来向你的国奔跑，因为你应许你必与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我奉耶稣的名求，阿们，阿们，阿们。感谢赞美主。